为着美国对中关税策略，行政院长杜英台也有各部会首长今仔日去到新北市的产业座谈会来了解产业的状况。杜英台是表示，拜一会宣布20项措施来协助产业转型渡过难关。不过有企业是建议讲，莫干那压钱补贴，是呼吁政策嘛着要有配套。 行政院长杜英台甲随中央部会首长拜六出现伫新北市土城工业园区，美国关税战冲击产业19新北市产业座谈，对着业界烦恼，杜英台强调，对去年刺激就组成经济外交相关的工作单位，一直到11美国大选，也成立台美经贸专案小组，真紧来应对这状况。今年佫再推出9大面向20项说法来协助产业面对难关。下礼拜一9大面向20项措施支持方案的申请的程序、条件、内容、时程就会正式对外来公布。我们会放宽申请的程序。 中央地方也强调，大家手牵起来斗阵合作。新北市评估包含资通信器材、金属机械、厂家纺织这拢是受灾户。经济部也评估，113年台湾对美国出口达到1114亿美金，其中资通信电子零组件就占65.4%，传统产业产品大约占5.8%。评估广义的机械产业，包含中小型工具机甲产业机械冲击较大。 购置 AI 以及节能减碳的这方面的投资，也给予投资抵减。同时呢，把原来支出上限10亿元，扩充到20亿元。 财政部是搁再讲到，18立法院三读通过产创条例修正案，伫台湾方面辅助企业，严格关税影响层面真大。行政院880亿产业支持方案，企业普遍持保留的态度。要纾困的话，多少钱都不够啦。但是我觉得那只是一次性的。我们如何能够整合出一个，让我们要的是工作啦，不只是钱啦，有一些法规的这个松绑啦。 全国际局势真歹有切，厂商心中也真紧张。中央地方要民间开启谈话，只希望共同来渡过这难关。记者宋华报道。